要端茶倒水伺候你，我还要给你煮饭梳头穿衣服，走路还得扶着你，知不知道我这样忙前忙后的围着你团团转，你这样看着我是不是特别开心啊？不是这样的，你听我解释，不是你看到的，不是你想的那样的。那是什么样子的？人家都说夫妻同心才能遂大事，而你呢，你还说自己是个翩翩君子，你根本就不是一个翩翩君子，你就是一个无耻小人，无耻下流。我给你补偿行了吧？补偿？什么补偿？说吧，要什么？蓝银、黄金、珠宝。不要白不要，以后跟老爹一起。到底要不要？要要，我全都要。可以。另外。另外。另外。你之前叫我伺候你做的事情都得再做一遍，我叫你向东看你就得向东看，撇都不能往西边撇一眼，我叫你站你就不能坐着，我叫你喝水你就不能喝茶。你提这么多要求，你就不怕付出代价吗？你这是在威胁我吗？你信不信我现在就把你装瞎的事情都说出去。好啊，那我也提提我的要求。你还敢有要求？你配吗？难道你就没有欺骗我的事儿吗？没有啊，没有。第一，你为什么偷看我洗澡？我没有，我那不是故意的，我只是喝多了，而且我……哼！哎呀，那你再看看这个，这个东西怎么解释？嗯，这是什么东西啊？谁画的？好丑啊！是一个坏蛋装瞎，竟然眼睁睁看着我画王八，再加上之前的种种。竟然都被他看了去。行啊，那我就把巧云秋华叫过来问一问，想必啊这九王爷也想你了，我让司恒写封信让他过来探探亲，如何？司恒。别，我少爷。妈，我交代，我全都交代，但是我求求你一定要放过巧云和秋华，他们真的是无辜的。那我得听听究竟是怎么回事。我叫小丸子，我爹叫何一指，我们是靠卖艺为生的。结果我爹赌钱赌输了，为了给他还债，我被卖到青龙寨当压寨夫人。然后青龙寨的人把我带到如意楼洗澡，我本来想趁机逃走，结果这时候遇到了郡主。跟上次说的一样，看样子没有撒谎。就算你说的是真的，但是冒充郡主那是欺君之罪，你知道吗？这是我爷薄命天妒英才。我觉得我这辈子都见不到我爹了。不是，三少爷，我求求你，我不知道你为什么装瞎，我也不想知道你为什么装瞎。你可以不放过我，你不是最好你放过我，但是我求求你一定要放过巧云和秋华，他们真的是无辜的。你是在威胁我吗？我不敢，我不敢，我发誓，我是真的非常真诚的，我想要将功补过，我求求你放过我吧。行吧。那我就看看明天你的表现。哎呀，我困了，睡觉吧。我给你铺床。早餐已经上齐了。哎，四号，我来服侍少爷就好。少爷，您先喝口粥啊，有点烫。味道如何？味道还行，有点淡。那我们吃个小菜。太咸了吧？那换一个。换一个？不对啊。来。郡主，你昨天晚上没睡好吗？对啊，累死我了，昨天折腾了一晚上。一晚上？那你们什么时候睡的，郡主？嗯，天亮了才睡了。来，少爷，再喝一口粥吧。巧云僧，你们先下去吧，我来服侍少爷就可以了。好。
梅少爷，您考虑清楚了吗？就是您一句话的事儿了，要么送我报官，要么就放我走。我呀，让你继续扮演郡主，直到事情解决。不是，这不就是陈立决和秋后问斩的区别吗？你就给句痛快话吧。不是，就放了我不行吗？求求你了。不满意啊？行，不满意，我有其他解决办法。其他？别，我非常满意，十分满意，满意的不能再满意了。非常感谢梅三少的大恩大德，我小女子永生难忘。不反悔？不反悔。口说无凭，签字画押吧。签字画押？这不会是卖身契吧？怎么可能？你不会反悔了吧？要反悔我拿走了。哎，别，签就签，谁怕谁？我警告你啊，可不许随便乱改。放心，你只要演好你的假郡主就行。还有，我眼睛能看见的事儿，还有你那假扮郡主的事儿，不能让其他人知道，尤其是你那两个帮你出主意的朋友。哦，行了，陪我出去散散步。不，你吃饱了，我还没吃饱呢。这变脸还挺快的嘛。既然要演好郡主，那当然要摆出郡主的架子了，演戏要演全套，懂不懂？过来，我要喝一口粥。好的，郡主大人。这粥啊，有点烫，我给你吹吹。啊。翻墙出去，他们应该追不上我吧？可是巧云秋华对我那么好，我这样做会不会太不仗义了？不是，等会儿。你们干什么呀？小丸子，从实招来。昨天晚上你到底把姑爷怎么了？什么怎么了？巧云都跟我说了，你们俩是不是那什么了？那什么呀？今天早上你对郡马爷体贴入微，毕恭毕敬，莫不是你们昨天那个什么了吗？哎呦，你们想到哪儿去了，姑奶奶？那怎么回事嘛？不能告诉他们昨天发生了什么。对不起了，巧云秋华，我不是有意骗你们的。是梅四恒，他竟然告状我字写的丑，我当然要掩饰啊。结果我一晚上都被逼着在练字。那姑爷怀疑你了吗？啊，没有啊，不然我当牛做马的，我图什么呀？小丸子，你可真有两把刷子，郡马爷都让你驯服了。哼，那必须的。不管怎么说，我也不能让他发现我不会写字儿，不然我们不全穿帮吗？小丸子，其实呢，你实话实说也是可以的，毕竟你们孤男寡女在一起那么久，发生一点事情也是可以理解的嘛。呸！我给你发毒誓，我如果骗了你，我发誓，我就天打五雷轰。行吧，既然你都发毒誓了，那我们就暂且相信你吧。这么替你们隐瞒，你们居然怀疑我，太不是了。哎，秋华，郡主的下落你找到没有？我天天守着梅三少，毕竟我的美貌搁这摆着呢。你说万一有一天他把持不住了，对我做出什么事情来，那我的处境很危险呢。总之，你要以大局为重，不准勾引姑爷，知道吗？据我调查，我去了好几次都扑空了，然后人没找到，还丢了不少银两。亏你们还吹牛说自己皇家出身，还说什么是千挑万选才进的王府，就你这速度什么时候才能找到我爹啊？你行你去啊，这不是京城初来乍到的，事儿又那么大，找人容易吗？对了，
你们可以去找赖老八。赖老八是谁啊？是个乞丐，但是青州城没有他不知道的人。那去哪儿找他呀？东风酒庄。你如果看到一个人，衣衫褴褛、醉醺醺、疯癫癫，手里拿个棍子，还有个破碗的，那准是赖老八。一步，两步，这大晚上的，要等到什么时候？脏兮兮，醉醺醺，酒棍葫芦，赖老八，一步两步，一步两步，你一步两，你是赖老八吗？谁？赖老八，去，滚开，别等我喝酒。衣衫潦倒，脏兮兮，醉醺醺的，不是你是谁？我知道了，你是东方来要债的，是不是？快滚！你说什么呢？我是梅府的佣人。哎，小安子你认识吗？他要。你怎么知道我何一指爱吃肉啊？再给我打点饭。你不是赖老八，你是何一指。谁是何一指？你到底是不是何一指？你听我说，小丸子现在很安全，你跟我走，你相信我，我带你去找他。啊，走。好好好好，走。等会儿等会儿啊，走走走走走走。我去啊你的！小丸子早就被绑架了。喂，大叔，真的是小丸子找你啊？喂，大叔。哎呀！你说你遇到我爹了？他说他女儿被绑去青龙寨了，还说我是赌场派来骗他钱的。那十有八九真的是我爹了。他怎么样？还好吗？怎么说，虽然人有点邋遢，衣服有点破，但是身体应该没什么毛病，跑的是特别快，追都追不上。那我就放心了。小丸子，我知道你担心你爹。我们也会继续找的，等一切尘埃落定之时，就是你跟你爹团圆的日子。希望那一天快点到来。老板，老板，跟您打听个事儿啊，你知道这青龙寨怎么走吗？青龙寨啊，别人躲都来不及，你还自己往那边走啊？你知不知道啊？你去干嘛？当土匪啊？我看你也老大不小了，你怎么想着当土匪呢？哎呀，你到底知不知道啊？我当然不知道啊。那你不知道，你废话那么多干什么啊？那不都是为你好吗？哎，你别多管闲事儿，到时候死了都不知道怎么死的。哎，就是饶命，就是饶命啊！老头啊，说吧，你找青龙寨干嘛呀？说清楚了，留你个全尸。那个，就是，你听我说。小的名叫何一指，我在青州城赌房里欠了一笔赌债，我还不上，他们就把我闺女小丸子给绑了，到青州寨跟一个叫什么小宝爷。等等，给我放下！哎呦，岳父，我是小宝。哎呦，真想不到，有眼不识泰山，冲撞了您。岳父在上，受小宝一拜。哎，师傅的，师傅的，师傅的。哦，你就是青龙寨的小宝啊！哎，是我少叔。哎呦，岳父，小丸子怎么样？哎呦，您闺女好得很，在我们寨子里那是吃香的喝辣的，有保佑我照，没人欺负他。那就好，那就好，我得亏看见你了，否则我还不知道什么时候能看见我闺女。
呀！岳父，好了好了好了，吃点。哎，我爸其实也就是出来打探一下情况，然后累了嘛，就在那个茶摊里喝口凉茶。结果刚才就听到有人要打探咱们青龙寨，我就合计这谁呀？没想到岳父您呢！哎呦，咱俩真是大水冲了龙王庙，一家人不认识一家人的。哎，岳父啊，我现在就带您去青龙寨，这边请，我带你走。好，走，不来，来，走，走，这边。哎，我说小宝，哎，你们这山寨怎么瘸着拐弯的？我找半天我还以为鬼打墙了呢。咱们这叫天险，这个呀就叫易守难攻啊。哎呀，行吧，岳父啊，这就是我们青龙寨啊。小爷回来了，岳父。就这儿啊，你女儿就在里面。好，你们几个下去吧。哎，好，丸子，我带你爹来了。我估计他睡着了。啊，我们进来了。我们进来了，小丸子。你，岳父，想你女儿想傻了。是，哎，对，哎呀，小丸子，你可把爹给想傻了，你可想死我了，你想死我了。啊，我以为我再也见不到你了，你是来救我的吗？哎呀，是啊，死了。好了，不哭了，爹，好了啊，小宝，我跟我爹好久没见了，我能跟他单独说会儿话吗？啊，行，那你们先聊，我去给岳父大人弄点好吃的。好，行，聊吧。哎呀，你可想死爹了！你为什么冒充鬼去？说，你到底是谁？其实是这样的，我是九王府的郡主，我本来要嫁去。郡主大人。好了，大叔，你先坐。好。哎呀，是这样的，本来我是要嫁去梅府的，结果我在如意楼里面遇到一个姑娘，应该就是您的女儿，然后我们两个闹了一场乌龙，我就被错嫁到这山寨来了。至于您的女儿，她现在应该在梅府。不是，你等会儿啊，郡主，你是说你现在到了这儿，然后我的女儿去了梅府？完了，彻底完了。我前两天在青州城还看到一个人拦着我，问我说了什么郡主啊，什么梅府啊，我以为是要债的，你知道吗？我就没搭理他。我那个人是不是长得高高瘦瘦，白白净净的，有点像个姑娘？对，还带着把宝剑。那应该是秋华呀。大叔，您再遇到他，能不能跟他说赶紧让他派人过来救我？这样，郡主，只要我再下山，我就去梅府啊。谢谢大叔。哎，我问你啊，郡主，那个我女儿小丸子怎么样？就是那个头上有两个小揪揪的那个。这样。哎，对，她怎么样？你说小丸子啊？对，她好可爱啊，跑得可快了，你知道吗？是吧？哎，好久没睡大叔，过了这么久舒坦日子，也不知道能不能一次睡成功。也不知道我爹现在怎么样了，他找不到我会不会吃不下饭？万一他要是被赌场的人抓走了怎么办？哎，再这样等下去真的不行，我必须得主动出击才能逃出梅三少的魔爪。哎，让他再说我是大乌龟，看看谁才是乌龟大傻。四号，你要去哪里啊？我去给少爷换件衣服，这个尺寸店家弄错了，我得让他们赶紧重新做一件。是吗？我替你去吧。哎，不行，少爷吩咐过，不能让你出去。啊，他之所以不让我去，就是担心我人生地不熟的，万一走丢了怎么办啊？可是你想想，我们毕竟夫妻一场，
我却从来没有为他做过什么，这令我很是难受呢。所以说，我打算为他定制一件仅属于我们二人的衣服。属于你们啊，二人的衣服。嗯，就是在这个衣服上呢，绣上“亲”字，再绣上，瑶”字。你说我是不是得给店家自己说清楚了，才能裁剪妥帖啊？是不是？嗯，你说浪不浪漫啊？嗯，浪漫。那我去吧。行。哎，不行。哎，不行什么不行？不行也得行。我堂堂郡主怎么能连这点权利都没有呢？必须我去。等我回来，其他再说啊。哎，不行。哎，真是。哎，郡主劲这么大呀？不过，这个绣衣服这个事儿，确实挺浪漫。这久违的自由。我还赌着钱呢。我问你，你见到我爹了吗？小丸子，我还正要找你爹呢。好歹和你爹有几个月的交情，你爹五文钱都要骗。哎，正好今天你来了，替你爹把这钱该还上了吧。啊，我这出门急没带钱。我怎么看你们父女俩诚心合着伙来骗人呢？哎，真没有，下回还你。走了，再见。这下可完了，这下完了。这太阳都要落山了，君儿怎么还不回来呀？完了，我还是跟少爷实话实说吧。少爷。错了，要打要罚，任你处置。出什么事了，满头大汗呢？是这样的，下午我正要出去给你做衣服，结果被郡主给拦住了。他说他一定要给你个惊喜，要替我出去给你做衣服。我一开始还不愿意，但是他就生气了，我一时没拦住，就让他出去了。胡闹！子恒，你在门外守着，别让其他人进来。是。走得太仓促，也没从梅府顺点贵重的东西出来，连住店的钱都没有啊！失误。我这么貌美如花，要是遇到变态怎么办呀？别害怕，姑娘，是我。叶灵霞，原来是你啊！我还以为是要劫我色的变态，吓死我了。天色已晚，我看姑娘不如早日回家才是。我哪有什么家？你家不是在梅府吗？别跟我提梅府。气死我了！那个梅三少压根就是在装瞎，而且他还知道了我假扮郡主的事儿。我要是回梅府，真的就死路一条了。哦，那他没有告发你吗？他不但没有告发我，他还跟我签什么契约，说要假扮夫妻。你说说，假扮夫妻，真不知道他到底安的什么心，我太危险了。姑娘，是你多虑了。不要做梦。哎呦，别老姑娘，咱们毕竟也是喝过酒谈过心的交情，这样叫多生分。以后你就叫我小丸子。小丸子。我还是头一次觉得自己名字这么好听。你说我们这么有缘分，你以后带我一起行走江湖，我们做叶灵双侠吧。行走江湖也不是不可以，但是你得答应我一个条件。你说不管是什么条件，
就算让我给你摘星星，我都愿意。很简单，言出必行，言而有信。放心，我小丸子的江湖信誉那可是一等一的，言出必行，不管是什么要求，我绝对是。我真的不是故意要毁约的，实在是梅三少那个家伙，他太难相处了。哎呀，做不到就不要强求嘛。别，不就是每天面对梅三少那张臭脸吗？为了你，我忍了。我听说呀，梅家三少这个人英勇善战，保护青州百姓常年的安全，是个难得的将才。不错，我看是将才还差不多，就是周去把他给吃了。他就没有一点点优点？一点点优点？勉为其难说他长得还算帅气吧，身材嘛，也还凑合，不过当然没你好。啊，你千万不要误会啊，我可不是那种见色起意的肤浅女人，我是觉得梅三少他救人的时候还挺帅气，不过就是太不会表达自己的感受，而且还总是拒人于千里之外，跟个冰山似的。不说，叶灵霞，我先回梅府履行契约了，你等着我，再见，下次见。不逃了？我要是逃了，那巧云和秋华怎么办？再说了，梅三少他既然再坏，他也救过我那么多次呢，我不能这么忘恩负义。仗义，那我送你回家吧。不行不行不行，万一被梅府的人看到，一个陌生男子送我回去，那容易被人说闲话。既然这样，那我先告辞喽。还真走了，怎么说走就走了？哪怕送我到梅府前面那条巷子那儿都可以了。一点都不懂得怜香惜玉。我替郡主洗漱呢。少爷说了，谁都不能进去。郡主金满爷在房里吗？无可奉告。这晚饭都没吃呢，他们干嘛呢？无可奉告。你这除了无可奉告，你还会说什么呀？是不是有事瞒着我？没有。看着我的眼睛说，来。乔云姑娘，让开！思恒哥哥，要不然发生什么事你就不告诉人家嘛？反正现在只有我们两个，好不好？别这样，好不好？你别问了，我不知道，我什么都不知道。哥哥。谁在外面？啊，是巧云姑娘伺候郡主洗漱了。啊，进来吧。是。开门。开。快。谢谢。请。郡满爷。奴婢替郡主来洗漱，郡主呢？我来了，我在这儿，我来了。
哟，郡主回来了。你要是再不回来，我就要派梅家军去封城寻人了。我本来想那个去办事顺便散心，结果没想到这青州城这么大，我绕着绕着竟然迷路了。都是我吧，让事情你担心了。巧云，这交给我吧，你下去吧。是。小丸子，不管他怎么惩罚，你可千万顶住啊！打死都不能承认你想要逃跑啊！谢谢你，回来。